牛骨髓。过瘾。
过瘾。来，牛骨髓来了，这个牛骨髓漂不漂亮？老过瘾了，这一勺子。哎呀，这真多呀！别往那里扔啊，搁厨房了。我还没带。我录视频的呢。这骨髓才几块钱一斤，没有必要做假。嗯，哎呀，这回吃了一把能挺四五天不馋呢，上头了。